了，我觉得我又要被人家讨厌了，我应该会被美甲师傅给讨厌吧？你知道吗？在前3年的时候，前三年到前四年之间那一年啊，我有一阵子都是一个就是美甲店的会员，因为我都又要做活动关系，要接通告关系，我都会去给人家做指甲，然后一直去跟他们当好朋友，想说不知道他会不会给我打个折，然后就一直跟他们当好朋友。可是啊，后来发现其实这样子做下去好像也有点贵吼，那还不如自己用好了。Vivian，对不起，我觉得我很对不起那个美甲师傅，因为他们发现如果我做了这一集，大家学完之后，可能就有很少人上美甲店了。大家有发现林志玲她没有做过那种很花俏那种水晶指甲吗？或者是你能想象，比如说像是购物专家和有质感卖珠宝的啊那一种，有没有？绣的时候上面有一大堆一颗颗的钻石水晶指甲，应该没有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其实大家都比较走质感风，他们都喜欢走那一种就是晶莹剔透的感觉，亮亮的，尽量是以素色为主。那现在啊比较流行的人，比如说流行天后，像是那个 Jolin 蔡依林，她还有在用一些水晶指甲，不过啊那个水晶指甲都是比较可爱啊，然后花俏的，但是。如果是卖东西的购物专家，或者是那种质感路线的那种名媛，他们就比较少做那种水晶指甲。那我觉得这应该是跟流行性有关吧。而且大家后来发现，其实这样素色的还蛮有质感的。好的，所以今天呢，我介绍一些东西是可以让大家做出现在流行的晶冻指甲。晶冻指甲是什么意思呢？果冻跟水晶的感觉是什么？是不是透明的，然后亮亮的感觉？今天我们就要做出那一种指甲。可是那一种指甲，其实你如果不注意的话，很容易失败，而且失败在一些你根本没有注意到的小地方。今天我们就要让大家避免掉这些失败的关键的东西，然后让大家都能够完成美美的晶冻指甲。首先，先让大家看到我准备这些晶冻指甲的颜色，美不美？超漂亮，对不对？每一个都像水晶一样的感觉，你看，水晶还有果冻的感觉，亮亮的感觉有没有？就很漂亮，然后都是那种 bling bling 的感觉，可是它的亮粉却不是很大。最近有几家啊，先给大家看到，这一家，他们在夏天出的颜色都是。很多就是很鲜艳，有一点像是冰淇淋的颜色。可是啊，他们出了这八个颜色之后，让他们的颜色成为所有专柜当中颜色最多的一个专柜。所以介绍指甲油绝对少不了他们。然后还有一个最好擦的，待会来跟大家示范一下最好擦的品牌。这个待会也来示范给大家看怎么个好擦法。好的，那晶冻指甲呢，在开始画之前呢，我们有一些小动作要先做，先给大家看到。磨脚皮的不是有一个蛋吗？对不对？电动的。可是啊，这个它是用手动的，因为磨手的皮比较没有那么粗糙，所以你用手动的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样子修一修，磨一磨旁边的一些硬皮。你看哦，它这里有洞洞，有一点像是妈妈用那个蔬菜红萝卜的时候的那个刨刀，然后就把屑屑集合在里面，用手动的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是我在网络上面买的，这个在网络上面买的时候它有。附一组这个东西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呢？是小发夹吗？其实不是，它是夹在手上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啊，你在做晶冻指甲的时候，要给人家的感觉呈现出来就是亮亮不灵不灵的。很多人啊，为了让它赶快干，因为如果你一勾到的话就糟糕了，很多人都这样吹气，有没有？告诉大家，这是错误的，这会让你的晶冻指甲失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会变雾掉，就没那么亮，没有那么多的光泽了。所以千万不能这样，你只能耐心的等待。总共有两个方法，我们先介绍第一个方法，就是耐心等待。耐心等待，你要怎么样避免它不会勾到你的衣服，或是沾到其他地方而破坏掉了你辛辛苦苦擦好的晶冻指甲呢？你可以用这个东西，你看哦，它就像一个保护罩一样夹在你的手上，然后就再也不会勾到。你看，不小心拍到也没关系。没关系，然后可以夹10只手指头，好，以此类推，不必每个都夹给大家看吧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很方便，对，就像一个保护套。如果你指甲比较短，可以夹后面一点点，像一个保护套一样，非常非常的可爱又方便。因为啊，你发现，
如果你的指甲不小心被勾到的时候，这只手指头被勾到，你就必须拿去光水把它擦掉，重擦一次指甲油。可是问题是，你在拿去光水的时候，你的左手拿去光水在擦的时候，你左手好不容易擦好的指甲也会被破坏掉，就觉得好苦恼哦，怎么办啊？就擦擦擦，就干脆全部擦掉，重擦一次好了，就会前功尽弃。所以这个小东西是必要的。那我刚刚有说一个方法，一个就是等待，你就必须夹小夹子等待。第二个方法就是可以用一个专用的吹风机，那这个吹风机跟你平常拿自己家里烘头发的吹风机吹是不一样的哦，因为平常拿自己家里的吹风机吹它也会雾掉，你必须要用像这种，就是你去那种做指甲的店都会看到，有没有很专业，今天我把它带来了，我是小台迷你型，就一般家用的这样，然后你就可以放在里面吹，待会再示范给大家看。首先我先来画晶冻指甲给大家看，你看我手上已经有画了，我画的是这个颜色加这个颜色，银白色会让手指头看起来比较修长的感觉。我第一个是加这个珠光白，珠光白，再加这个有一点点小小很微亮的亮粉在里面，细小亮粉 bling bling 的擦在上面，就变让手指头看起来就变纤长了。给大家看，这样擦起来，晶冻指甲真不是盖的。你看哦，那种购物天后他们在卖珠宝的时候，都会擦这种素色的指甲。你看根本不必戴宝石啦，手就很亮了，有没有非常的美，就哇整个质感哎，就是名媛风的感觉，名媛千金风的感觉。好，那接下来我要示范一个三个颜色给大家看。这个还有这个，这三个颜色给大家看，我先示范给大家看。刚才我说他们家的东西大推荐，非常非常非常的好擦，即使你是初学者，告诉你绝对不可能失败，99.9%不可能失败。你看哦，他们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脚丫的图案，那是其实画脚趾甲的，因为脚趾甲很容易失败，可是你把脚趾甲的拿来画手也可以。你看有个小小的脚丫的图案，有没有？好，把它拿来擦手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是个多亮多闪亮的晶冻指甲油。好，要麻烦摄影大哥帮我带一下这个地方，好，擦在中指的地方，中指的指甲比较大，手一直在抖，因为没有靠桌子，好抖哦。你看超完美的、啊、有没有失败，这个超闪的，有没有，根本不必带宝石啦，超漂亮的，这个闪到一个不行哎。所以你说他们家的指甲油好不好擦，好擦到一个极致了。因为我必须看着摄影棚的电视来擦，所以方向有点不太对，旁边有一点点边边没擦到，不过给大家看到它多好擦就好。你看完全没有 KK 口口的情形产生，非常的水，非常的流畅，有没有超闪亮，这是我最喜欢的指甲油的一种，好 bling bling 的感觉。好，第二个给大家看，这个也是晶冻指甲油之一，你看它的颜色超粉嫩超可爱的，非常的 cute。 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它擦起来也是非常的粉嫩，很有果冻的感觉哦。这是给喜欢低调然后又不喜欢自己的手颜色看起来脏脏的人，因为有的人皮肤比较黑，黄种人，如果你擦珠光的东西或是太荧光的东西，太鲜艳的颜色，手会看起来黑黑的，有没有，这个手看起来就变白皙了，会让你的手显白，不灵不灵，有没有果冻水晶的感觉，好亮，根本是水晶，好可爱，好像手指头有擦唇蜜的感觉，非常的 cute。 好，接下来再给大家看